就獨自聽天地號令。天明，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，亂局亦一樣人定。誰在篡改劇情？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祖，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，別要賭，天命最高。誰不需一兵半卒便命定，他年輪迴今世劇情，誰無誰亦在歷史下名，殘酷過一夜情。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祖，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，別要賭，天命最高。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，別要賭，天命最高。我冇放過我一家人，如果係你家鄉人，唔肯放過怪人。你有冇諗到要殺人？有。五一天下，你能毫無代價？